第58届金钟奖生活风格节目奖得奖的是《我在工厂拍拍手》，国内少有的工业设计现场实境节目，场域场景魅力多元，令人惊叹的匠人精神，工具机具设备与施工技巧都是看点，企划出很多引人入胜的元素。太爽了，爽到有点胃痛，已经忘记要讲什么了。我在工厂拍拍手，这么可爱的节目名称是于佩华女士她想出来的。我要先感谢陈忠辉还有朱南伟先生，他们两位帮这个节目的声音加了很多分，然后还有我最亲爱的家人对我的包容，以及在天上看顾着我的两位阿爸。很痛，这是我第五次上台，还是很紧张。对一个没有艺人、没有主持人、没有旁白，只有让各个产业场域的职人说出他们自己生命故事的节目能够入围，我就已经很开心了，没想到还可以得奖。那我希望借由这个节目的播出，能让更多的人知道，每一天在台湾各个角落都有很多人很努力的在为这片土地打拼。然后当然要更感谢所有愿意接受我们采访拍摄的受访者，9秒8秒、然后当然还有所有制作的同仁伙伴，我衷心为他们，我们大家为他们自己拍拍手，谢谢。